我订了今天晚上的飞机，出国，大概，大概以后也不会再回来了。我们俩就此别过。 你是想过分手吗？你要这么想也可以。 看着我的眼睛，再说一遍。文川，你看着。 我来不及赶飞机了，怎么还不死心吗？你难道是想要一个吻别，来纪念我们这段短暂、可笑的爱情吗？

死的也快，我不一样，我眼光长远，更看重长久的我是一个贪污受贿、以权谋私的人，我们俩就此别过了。 你不是说，以后只要我受委屈了、难过了，都会在我身后抱住我的吗？我现在要哭了，的。<laughs> <laughs> I think I'm thinking, don't know how to feel, don't know how to hear. 在你身边，一直在。丽丽，丽丽啊！哎、哦、呦，你终于醒了。 你怎么又哭了？不会又是袁莎把你惹进来了吧？这时候他怎么能不在呢？我去找他。哎呀，他走了，出国了。他怎么又出国了？我们分手了。他有可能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什么？他是把你甩了吗？哎，不对，那…… 昨天晚上谁送你来的？我自己来的。你自己？<noise> 不对呀、啊，不是说立马要赶去机场吗？你在说啥呀、啊？你有我手机呢？ 小川，你哥联系你了吗？呃，没有啊，我哥没有联系我。哦、呃，好吧，那一旦他联系你了你，你务必告诉我。嗯。君君，你们到底是怎么了？丽丽，我要出院，我要去公司。嗯。啊，张军今天怎么还没有来上班啊？他不会也出什么事儿了吧？ 不是你今儿怎么了？你不是最不喜欢他吗？怎么突然关心起来他了？要你管！夏宁，你不是跟将军关系最好吗？你要不给他打个电话，问问他怎么回事？我刚给他发过微信了，还没回我消息。哎，将军，你可来了！你是生病了吧？好点没？好多了。将军，你总算来了！终于有人来帮我们分担痛苦了。 你看看这儿，这袁总啊，他才走第一天就变成这个样子。说实话吧，我以前呢确实觉得袁总这个人啊，性情比较难测，说话呢也是稍微有点冷淡。可是啊，他现在一走，我们的定海神针就像走了一样，各部门都过来找麻烦了，小鱼小虾们啊天天找茬。我刚刚听到的消息啊，今天公司可能会来一个新的，而且是林总钦定的人选。 这么快就有新人来了，大家把手里的工作都先放一放、啊，给大家宣布一件事情。我知道大家工作都很忙，那我直接开门见山吧。下面是我为投行部新聘请的 ED，欢迎他。 杜总在投行也算是一个叱咤风云人物，相信大家对他都有点了解。那接下来，投行部所有的事务都会全权交给他，希望大家能够积极的配合。杜总，说两句吧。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杜磊，很高兴呢能够来到 MH 跟大家一起共事。未来的日子还希望各位多多关照，谢谢。 王秘说，带杜总去他新办公室看看。将军，来一下。先坐吧。谢谢。 这两天我托总部的同事打听了一件事儿，你知道元帅的举报信是谁给的吗？谁？就是刚刚这位新入职 MH 的 E D。杜磊，你不觉得事情太巧了吗？元帅刚走一天，他马上上位，而且据说他是林泰末钦点的人选。元帅这次麻烦。 我觉得很有可能是他们两个合作的手笔。这这和林总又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来公司时间也不短了，你还看不出来吗？投行部林总、范总向来不和，林总已经擢升总部，却突然回归投行部，这说明他开始有要动作了。他回来第一天就把马修然调走了，这是向范总示威。元帅，范总的得力干将，被迫离。 你现在还认为这一切都是顺利成章？吗，元帅？首先，让我们欢迎林总的回归。你最好知道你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。我可是还会回来的。 大家好，我是杜磊，很高兴呢能够来到 MH 跟大家一起共事，未来的日子还希望各位多多关照，谢谢。进。 庆祝我入职 MH 吗？你怎么会来 MH？、啊、为什么没有提前跟我说一声？我这不是想说给你个惊喜吗？我觉得我已经调整好了，可以重新回到职场。而且 MH 作为国内顶尖的公司，向我抛了橄榄枝，我想我应该不会拒绝吧。好吧，那恭喜杜老师。一起吃个饭吧。 有点过敏，杜老师，举报信的事情，我已经知道了是你写的。既然你是我的朋友，我不希望你把莫修的罪名安在元帅身上，而被别人当枪使。你确定不尝尝吗？未来不错。我了解他的为人。 他一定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，而我相信他就是一辈子的事。如果你要继续跟他对着干，我只能站在他那边。人证物证我都有，你凭什么只信他不信我？一辈子、啊，很长的。元帅的事情，我一定会想办法帮他查清楚。 而我作为朋友给你最后的忠告是，我希望到时候枪头调转过来，不要伤到你自己。我先走。了。 为什么卖我父母？这么认真干嘛呀？这不是为了让你的戏看着更逼真吗？什么情况？将军被关在电梯里，幸好我去的及时，没有出什么大问题。谁干的？我看了监控，是 MH 另外一个小分析师，但我觉得这个人没有理由。 也没有必要对将军做这种事儿。是林太木，他应该是觉得将军千方百计进 M.H 去是为了调查他父亲的事，所以才对他下手。那这么看来，蒋叔叔当年的死一定不是例外。有什么想法？我这几年一直都在查林太木，不过这个人太狡猾了。 能查到的黑料太少，我本来想拿到他的铁证，再一举揭发他所有的罪证。但是我怕他再对将军动手，所以只有立刻向他开战。林泰墨这个人绝受无数，所以他在 M H 跟证监会一定都瞒了他自己的人。就你手上那些资料，想要往上揭发，可能还没有到你们董事长的桌上就被按下来。我当然清楚。 所以，我才一直没有轻举妄动。不过，想要拿到致死的铁证，还有点不顺心。他那么信任琳达，是不是能从琳达身上下手？我跟他已经撕破脸了，他暂时不会帮我。 不如我们在这个圈子里斗了这么多年，是个人都知道。不如我投诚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谁说我不能跟林太木做朋友呢？你，你太小看林太木了，他凭什么相信你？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个出其不意的人来打个配合。林太木那边可能没有完全信任我。 所以才让我进来 M H，估计是想盯着我吧。白秘书虽然盯着我的航班起飞，但是为了避免夜长梦多，还是应该尽快开始我们的计划。要资料。贾元吉，记忆董事长的独子，之前一直在国外读书，近期回国。喜欢听音乐，听说最近一直在酒吧街驻唱。 而且他这个人个性不是特别好搞。这个世界上我搞不定的人还没有出生呢。元帅，元帅，你这副莫名自信的嘴脸，我可能这辈子都看不惯。有一点我警告你，这段时间不能让将军陷入一丁点的危险当中。还有，不要对他做出任何过格的事情，否则我不会放过你。 放心吧，我呢不是一个趁人之危的人，更何况在将军这件事上，我还是有自信的。不过，他已经对我起疑了，因为他压根不相信有我贪污，所以朱有一那边……看来我们家小绵羊变聪明了呀。